葡萄酒买回家可以放冰箱吗？欢迎来找威爸喝果汁今天呢，我们要探讨的一个事情呢，就是我很多朋友常常问我，买了葡萄酒之后呢，回家呢要怎么储存，可不可以摆在冰箱？其实呢，以一个基本逻辑来讲，就觉得我们买了葡萄酒回家就把它塞到冰箱里面。其实呢，放在冰箱里面是最不好的一个储存的一个地方。那主要有3个原因，但是今天刚好我旁边自己也测试了，把一个酒放到冰箱，放完冰箱之后就拿来试试看。其实我还没有闻的时候，它这个味道流出来就已经是很不舒服，因为它有一种它的铁质其实蛮高，葡萄酒的铁质算高，所以闻起来就有一种铁锈味。然后呢，就是果味全部都不见，然后很不舒服。OK， 就有点像去闻一个不锈钢铁。为什么？我们要了解冰箱的一个结构。那有3个东西呢，其实是很不适合的。第一个当然就是冰箱的压缩机。压缩机呢，它会微震动，在震动的过程当中，对它里面的抑菌跟一些微生物，它们在做结构的时候呢，它没有办法好好的 bonding 在一起，所以呢，你说它就不会达到一个就是葡萄酒在陈年的过程当中呢，会有起很良好的一些变化。那震动是不好的。第二个呢，当然就是温度。那温度来讲的话，冰箱的温度是3度。OK， 那在3度的时候，这些微生物其实它都会在冬眠状态。那冬眠状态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完全停止它的变化，然后所以这个也是一个不好的。再来呢，还有一个是它的湿度。如果说今天讲到湿度这个东西可能会对像这种软木塞的葡萄酒 ，OK 就会有关联。冰箱的湿度大概是在30%左右。那30%的这个地方呢，你只要放1-2个礼拜之后，它这个软木塞就会干缩，一干缩呢，空气就会进入。那我常常会形容说，空气是白马王子 ，OK， 葡萄酒呢是这个睡美人，所以睡美人她睡100年都是这么漂亮躺在那边然后呢很优雅的，然后永远都很美丽。那白马王子呢，如果碰到睡美人的时候呢，那他一亲她，睡美人醒来了，也就等于空气进入到葡萄酒的时候，它就开始起变化。那醒来了之后，你就看看50年后这个睡美人还有没有那么的漂亮 ？OK， 那当然就老了。所以一直在说干缩是很不好的，空气就会很容易进入到酒里面，然后产生很快速的变化，然后酒就会变坏变酸。可是针对像现在呢，越来越多的封葡萄酒方法是用旋转瓶盖，所以旋转瓶盖这个呢就比较不会有这个问题。但是呢，温度3度还是个问题。然后再来呢，除了这3个主要的原因之外呢，除非这个冰箱里面你没有摆任何其他的食物，否则的话，如果有食物的话，在额外的另外一个影响就是软木塞它会呼吸，所以它的食物的味道也会间接的进去。进去了之后呢，你这个酒再倒出来的时候，不管你今天摆的是卤味啦，或者摆洋葱啦，摆大蒜啦，这个味道会多多少少进去。那要怎么办呢？这时候我酒买回家怎么办呢？很简单，第一个恒温很重要。OK， 葡萄酒只要在28度以下，我觉得它只要不要说今天突然28度，明天18度，再来10度，又回到28度，这样子的一个波段下再储存是不好的。只要它恒温一直都在28度、26度、24度，不管在哪一个温度，我觉得它只要恒温就是好的。所以可以找一个很安静的，然后没有异味的地方，然后还有阳光，不要有阳光的地方。如果是软木塞的话，就平躺。那如果是旋转瓶盖的话，其实可以直立放，因为它的空气不会进去。然后呢，放在一个恒温的地方，基本上温度越低，它的储存时间可以越长。标准温度，课本的温度是14度，但是我不会建议，因为呢，台湾的室温会比较高，所以18度都是很好。如果真不想买葡萄酒的恒温冰箱储存，就可以放在柜子里面，只要那柜子是没有额外的味道，你就可以放在里面，然后让它慢慢的陈年。那温度越高，陈年的时间就会越短。但是我也不建议说，除非你今天想要买当女儿红，否则的话，葡萄酒就常常买，然后呢喝完了再去买，然后它有很多的卖店，很多地方可以买，所以不需要特别的去想要说我今天买回家要储存10年5年，这个就是葡萄酒的基本的一些注意的储存方式。
各位观众，如果你们喜欢，请按赞、订阅还有分享。今天陪我威爸一起喝果汁，谢谢。